各位好，欢迎收看东方卫视名医话养生，我是主持人马杰。本节目是由光明如实冠名播出，纯净如实，珍贵如初。好，首先呢，还是要介绍今天到场2位健康分享员，徐玉兰老师，大家好；王伟甲，大家好，欢迎你们。在上期节目中呢，我们讲到了容易被我们忽视的一些心梗的因素，比如说呢，雌激素对我们的血管是有保护作用的，比如说呢，心梗有这个遗传的因素，再比如说呢，糖尿病呢对于心梗的贡献呢要大于高血压。接下来呢，我们要把这些因素呢全部融入我们的生活化中。接下来呢，还是要请出我们今天名医，他就是葛俊波院士，有请葛院士。葛院士你好，又见面了。哎，你好，大家好。葛俊波，中国科学院院士，复旦大学附属中山医院心内科主任、教授、主任医师，上海市科技工程奖获得者。葛院士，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究竟会有哪些场景容易诱发我们的心梗呢？今天呢，我带来了4个我们生活当中常见的发生心梗的几个场景，我们来看一下。哎呀，上厕所，卫生间哎，马桶的声音是吧？对对对，卫生间，我知道葛院士的意思了。老年人上卫生间的时候，动作一定要慢，不能过猛。过猛的话呢，他就一下子会昏厥的。所以可能心梗跟那个卫生间有关系。有道理吗？葛院士，徐老师讲的基本上是对的。上厕所的时候呢，有时候老年人便秘会应力，这个腹肌应力的时候呢，压力对压迫主动脉行，那么使我们心脏的负荷的增加，那么会导致呢血压的升高，那么会导致呢一个心肌梗死发生的增加，再一个呢主动脉夹层发生也会增加，所以呢这个其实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不能够让这个病人血压突然的升高，这是对的。总之呢，就是我们说胸痛呢与我们这个场景呢，有非常大的一个关系。好，我们再来看一下第2个生活场景是什么？来，这个我熟，这酒局嘛，对吧？对，喝酒，酒桌上，养奸人啊！来，满上，来喝。哎，是这样，就是我们刚刚这个场景呢，就是大家在喝，就是我们知道过量的饮酒呢是不利于健康的，除了对肝功能的损伤以外，最主要的是脑中风的增加，心肌梗死也会增加，非常一个重要的原因。因为喝酒当时呢，会对扩张血管，血压会降低的。一量，哎，我高血压怎么血压降下来了？其实呢，这也是个危险的信号，它会借着这个酒精这个扩张血管的这个作用过去以后呢，会反射性的增加，会导致呢心脑血管事件，就心肌梗死跟脑中风的增加。而且酒局里面互相敬，还拼酒，情绪很高涨，情绪一旦上来，说你不喝我不喝，对吧？其实我觉得就是适量喝酒，大家朋友之间我们品一品是可以，但是互相敬酒这种酒桌文化还是不要有。对，因为我们经常会听到一些新闻之后都说是喝完酒之后猝死，对的，是不是都是由于这些原因引起的？喝完酒猝死它有好多的原因，有的可能会误吸窒息。有的可能是喝酒以后呢，呕吐的时候这个压力是非常高的，等于把这个胃里的东西喷出来，也会导致血压的升高，会导致心脑血管事件，就心肌梗死跟脑中风的增加。哦，是这样子的，所以说这个酒啊，还是尽量少喝。真的。那告诉电视机前的观众。好，我们再来听一下第3个声音是什么？哎，这个不，这个好像是什么？耳熟。棋牌室吧？啊，打麻将。那对，棋牌室。打牌也会引起心梗吗？我们上个星期刚刚抢救了一个28岁的一个小伙子，这么年轻啊！他打牌打到凌晨4点钟，哎呀不好了，到医院去吧。我这个病人呢，28岁心肌梗死，我们说很少会这么早。非常重要一点，抽烟。打牌呢，在非常密闭的一个空间当中，那么尤其是有人抽烟，整个的这一个房间里4个人，每人1根烟，因为一旦抽烟以后呢，血管里边不光是心脑血管，整个血管血流得很慢，那么就导致了就是一个变相的缺氧，容易血栓形成，导致心肌梗死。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说万一你在玩些小钱。就是赌博了，你输了以后呢，想扳回来，这个赢了以后高兴，那这个情绪大起大落。对，这个你看我们好多的病人就是在麻将桌上
发生心肌梗死。哎，对，很多老年人哦，沉迷于这个麻将桌上，是的呀家人叫他吃饭都不肯回去对。其实呢，搓搓麻将，什么是娱乐，开开心手心的，指还能活动千万不能赌。对对，徐老而且师提醒的非还有一点啊，你常到位。发现了没有？搓麻将它一坐5个小时、6个小时，你下肢的血液都不流动的呀。你说的对，就是有的时候我们在搓麻将一坐4、5个小时，不动以后呢，下肢会血栓形成。你一旦站起来以后呢，血块掉下来，一下流到肺动脉里边，导致了肺栓塞。它表现呢一样的，也是胸痛，剧烈的胸痛。这样以后呢，也是猝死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是我们觉得你真的是打麻将娱乐的话，尽量多喝水。多喝水，逼着你，经常去洗手间啊洗手间，然后呢就去逼着你去活动活动，这样呢反而是有益于就是我们在娱乐的过程当中呢，你本来就是图个乐子嘛，对吧？开心嘛，对，最后不要乐极生悲了。对所以呢，我们要避免长时间的久坐，这个非常重要。好，我们再来看一下下一个声音。这什么？哦，这是打呼噜，它还不是正常的打呼啊，你发现没有？这是最恐怖的。我有一次和我们的一个摄像一起出差，他就是的，人很胖，打，呵，突然一下停下来，然后还要发出，然后又开始正常了。然后我赶紧把他摇醒，我说你说，他说啊没事，正常。那葛院士这样的是正常的吗？这个呢就牵扯到另外一个病了，我们在临床上叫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这样的人呢，你要说我们突然把你鼻子给你捂住不喘气，它一定会造成大脑的缺氧，同时呢心血管也会缺氧，所以好多人为什么在睡梦当中离去，那这个起了非常重要的作用。还有呢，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的病人，他血压得不到控制，就是病人本来是我们说你有高血压，我给你吃2个降压药，血压维持的挺好，但这些人呢就是控制不好，那么后来发现他这个呼吸睡眠暂停呢，它可以使这个高血压的人难以得到控制到正常范围之内，是它本身能够导致血压升高，导致心肌梗死跟脑中风的这个发生率增加。所以大家是不是知道自己打呼了，就应该去医院去进行一个救治了？是不是？因为这个病呢，在心血管呢，可以导致心功能减退、心衰，那我们要监测它。那有一部分病人呢是到呼吸科去就诊的，那么呼吸科的专家呢，相应的采取一定的措施去治疗，那个小的呼吸机啊等等，尤其比较肥胖的人呢，更容易有这个呼吸睡眠暂停。我们有的一个小的呼吸机，带着呼吸机以后呢，一看你这个呼吸，哎停了，它会自动给你往里充气，让你不要停掉，这样的也会治疗呼吸睡眠暂停，但是这个要在专家指导之下去做这方面的治疗。好，所以刚刚我们说到的心梗的4个危险因素，大家一定要牢记住了。其实呢，我们都知道，在我们日常生活中有很多的心梗的病人，但是呢，因为有了胸疼中心，所以他们得到治疗。但是我们现在特别想知道的就是，胸疼中心有哪一些手段去干预他们呢？为什么心肌梗死会发生呢？就是因为血栓把这个血管呢完全堵掉了，导致了心肌细胞的坏死。那么在这个期间呢，每1秒钟都有成千上万的细胞在坏死。是我们治疗的原则呢，就是尽快的开通这个血管。那么开通这个血管，它有很多的措施，大部分因为是血栓，那么我们采取溶栓，还有采取介入，还有采取外科手术，我们叫搭桥，来建一个旁路来提供心肌的供血。那这边呢，我带了一个表格，大家看一下，这个血管一堵死了以后呢，我们在30分钟之内开通这个血管的话，几乎对这个病人呢没有什么影响。我举个简单例子，你现在这个我把你脖子掐起来，你说我呼吸不到了，我快放开，人可能没事，就活过来了。假如是在30到60分钟开通血管呢，每100人当中呢，我们可以挽救这么多人。那么在1到3个小时呢，就大打折扣了，超过了12个小时呢，这个更大打折扣。我们就讲时间就是心机，时间就是生命，所以才要有胸痛中心效率这么高。对，是在所有这些措施当中呢，我们觉得目前来讲，介入治疗呢可能最有效、最快。为什么呢？我一造影，哪个血管堵了，清清楚楚，很快的开通，然后进行介入治疗。假如是我们不具备做介入这个条件，
假如是我们能够确诊这个病人是心肌梗死，假如这个病人没有溶栓的禁忌症，我们觉得尽快的溶栓同样有效。现在的溶栓药打进去，把这个血块很，你看像那个我们一块冰倒上热水一样，哎，很快就化掉了。解掉了哎，化掉了，这个血呢就过来了。过来了以后呢，这个地方虽然可能还有一个狭窄，有个斑块在，但是只要是血过来，这个心肌缺血就得到了缓解，就不会坏死。对，给我们赢得一个时间，那么再去进入下一步的治疗。那这个快速的判断就很重要了，对不对？对的，快速诊断、甄别很重要。所以就要送到专业的胸痛中心去。就是我们现在有一个叫胸痛地图，手机上有那么一个键的，一点开，你知道清清楚楚哪一个我们已经认证过的心痛中心离你最近。这个其实这个很容易的，我们这个胸痛地图受到国家卫健委的支持，已经有那么一个地图了。对，因为心肌梗死其实就是在和时间在做赛跑，对不对？要抢救时间就能抢救到生命。葛院士，我听说啊，有的人装了一个支架，然后过几年还会装第二个、第三个，而且还说装了支架以后吧，容易破坏血管、胸闷、心绞痛什么的。这真相到底是什么呢？第一个就是我们发现，就是把支架放到这个血管里边去以后呢，假如我们要充分把它撑起来，有可能会牵张这个心脏的冠状动脉的外膜。病人放了支架1个星期以后呢，会有那么一个异物感，这个一般的1个星期以后呢，就慢慢会消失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以后呢，这个心脏呢有这么3条高速公路。我们在心肌梗死的时候呢，是把那个完全堵掉这个血管呢开通，放了支架。那么这不代表另外的血管一定是好的，对，因为它这个血管是系统性的疾病。对，所以呢，刚才你提到这个情况，我们要这么看。我们说支架或者介入治疗是一个救命的措施，我们，但是呢，即使我把你命救过来，你自己呢要配合医生的治疗，控制你的危险因素。你不能够抽烟，健康的生活方式，控制你的情绪等等这样的情况。葛院士，我也想问，就是有些人搭完心脏这个支架以后，如果说按照您说的，我就改善饮食，不抽烟，不喝酒，心脏能好吗？就是心肌缺血的这个问题，它能够恢复吗？还是它就只能这样了？刚刚放完支架以后呢，它就像我们这个地方割了一刀，它要包起来，有一个恢复过程。一旦是这个支架我们是内皮化了，就说我拿个普通话讲，就我们长到肉里边去了，它原则上讲什么都可以做。我们采取了治疗手段以后呢，就是让你过得像正常人一样的生活，要不那支架不要放了嘛。对吧？放了以后呢，原则上讲，你没有心肌缺血，心功能恢复了以后呢，你过正常的生活，该干嘛在家里该炒菜炒菜，该买菜买菜，该爬山爬山。吃喝喝。这就牵扯到另外一个话题了，就是我们叫介入治疗和以后或心肌梗死以后，它的康复的问题。康复治疗大体包括这么3个方面。第一个呢，我是药物治疗，你要持续的服用一些心脏的药物，避免呢这个血管的长死，避免血栓形成，避免其他地方再发生斑块，就是像常服用阿司匹林啊、他汀啊来调脂啊，降低血压、血糖等等这样的情况。另外一个呢，我们觉得还是应该增加你的刺激循环的形成。你要不是我们现在有一些药物，营养心肌的药物，或者是我们服用一些麝香保心丸，增加刺激循环的形成。第二个呢，就是我们要控制好自己的情绪，我们就叫心理的康复。那么现在我们也非常在提这个双心治疗，因为一旦发生过心肌梗死，受过这么一次打击以后呢，他心里呢还是有点怕怕的感觉。那我们要是需要的话呢，用一些我们抗焦虑一些药物吧，一段时间度过这个危险期。对。那第3个呢，可能就是运动康复。运动啊！运动康复，装了支架不是要静养呀？运动以后啊，就热血沸腾的，不是更有危险性吗？本节目是由光明如实冠名播出，纯净如实，珍贵如初。大家的误解，首先第一个，我们做了这个支架治疗呢，就是让病人能够恢复到正常生活、正常的运动。但是呢，这个运动又不能够剧烈的运动，这样其实是不好的。我们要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之下，能够按照这个菜单，你把最开始先走多少步，呼吸调节，那慢慢以后呢，恢复到正常的运动。其实呢，真正的你恢复到正常以后，你就是一个正常人，什么都可以做，除了你把危险因素控制好以外。那么我们平时在日常生活中怎么去控制这个量和时间呢？
我们长期的医学的观察呀，我们觉得有一个指标就是心跳它的次数。那么它呢可以反映我们运动量。这个心跳次数呢，每一个人不一样，但是我们一般的是用220减了去你的年龄，它的60%到70%，这个数叫极限的心跳次数。那么你不可能老是来就一直掐着来掐着手呢。今天呢，我带来一个这个小的宝贝，它可以帮助你监测你的负荷量到底应该多少，或者我们将来按一个报警器告诉，哎，差不多了，差不多了。好，有请葛院士打开我们的健康魔方。这个宝贝呢，很简单，手环很小，就是一健康手环个我们现在一个运动手环。它呢是后边有个感受器，那么我们把它戴到这个手上以后呢，它会感觉到你的心跳，就告诉你的运动的过程当中，它知道哦，现在告诉你是多少了，这个又超过这个极限以后呢，告诉停慢点，是这个样子。现在都这么智能了，太厉害了。市面上有很多的手环啊，非常的先进了，不仅仅说是看你心率，心率是第一步，还有什么？识别你有没有房颤，有没有心脏早搏，很多国内外的一些企业都在做这些事情。我觉得这也是大健康数据的一个体现。我发现你是经常看，经常好多事情是趴在网上在看着新的进展，确实是这样。现在有好多的我们叫可穿戴设备，现在呢越来越好，越来越好。现在有些可穿戴设备以后呢，只要贴到表面或者用这个固定的晨气表面，可以测血压、血糖、心率、心电。你有的人你有早搏，他就告诉你，你其实呢睡觉的时候多少次，这个活动是多少次，有没有房颤，清清楚楚。科技进步造福人类，真的是，今天非常感谢我们的葛院士做客我们的免疫化养生，那同时呢，也要谢谢我们的2位健康分享员。好了，马上进入今天的光明如实养生小课堂。本节目是由光明如实冠名播出，纯净如实，珍贵如初。各位好，欢迎来到光明如实养生小课堂。今天呢，我们请到的是营养专家葛生主任，欢迎葛主任。大家好，葛主任，最近市面上流行一种酸奶，就是老酸奶，它的口感呢非常浓郁，很醇厚。那家里老人就跟我说啊，这种酸奶的营养肯定非常好，这个说法对吗？我们判断一个酸奶的品质好坏呢，不是看它的形状的。就是液态的酸奶呢，它的营养价值不见得比固态的酸奶差。我们在购买酸奶的时候呢，我们只需要一点呢，我们就可以很方便的去辨别这个酸奶质量的好坏。只要学会一点，那是哪一点呢？我们要学会看这个食品的配料表。应该怎么看呢？高品质的酸奶呢，它的这个原料中呢，生牛乳一定是排在第一位的，并且呢，它其中乳蛋白的含量呢，应该是大于2.9%的。如果蛋白质低于这样的一个标准的话呢，我们就不能够称之为酸奶，应该叫做酸奶饮料，或者说乳酸菌饮料。那么目前呢，我们的市面上也会看到一些用奶粉来制作的酸奶，我们管它叫做复原乳。那么这些复原乳呢，它的蛋白质的含量呢也可以达标。但是呢，复原乳在这个加工制作的过程中呢，它要经过很多次的高温。那么这个过程呢，会让 B 族维生素呢会损失。那么我们说白了，酸奶其实就是生牛乳加上益生菌发酵而来的。那么如果配料表中就只有这2种成分的话，那么就说明这个酸奶不需要额外的去添加一些添加剂，就可以让这个酸奶呢达到很好的口感。我们平时呢，在这个酸奶的这个添加剂中呢，我们会发现有乳清蛋白粉。加乳清蛋白粉就是为了提高蛋白质的含量，那么添加一些像稀奶油啊、像香精呀这样的，是为了增加它的乳香味道。那么添加那些卡拉胶啊、增稠剂啊，是为了让这些酸奶呢变得稠厚，就是能够看起来像我们所说的这种老酸奶的这样的一个形状。这些添加剂虽然对我们的人体无害，但是呢，添加剂加的越多，就相当于呢稀释或者是冲淡了酸奶的营养价值。所以呢，我们是建议大家呢买这种配料表比较简单的这样的一些酸奶。好，今天非常感谢葛生主任，同时也要告诉电视机前的观众，如果您想了解更多的健康常识呢，可以登录我们的微信公众号东方卫视免疫化养生。好了，今天节目就这样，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
再见。